学习华文参考系列，反义成语。同学们，让我们一起学习反义成语。选出正确的反义成语。孤陋寡闻，博学多才，全力以赴，敷衍了事，郁郁寡欢，喜上眉梢，选出正确的反义成语。崇山峻岭，一马平川，笨口拙舌，伶牙俐齿，全神贯注，心不在焉，选出正确的反义成语。小心翼翼，粗心大意，魂飞魄散，镇定自若，手舞足蹈，愁眉苦脸，选出正确的反义成语。乱七八糟，井然有序，名列前茅，名落孙山，落井下石，雪中送炭，谢谢观看。